闺蜜家的这个云朵置物架太贴心了，免打孔设计，用自带的强力粘胶就能挂上墙，大包的洗脸巾轻松放进去，出去也很方便，装上这个小东西卷筒纸也没问题，两边还设置了小挂钩，用来挂些小物件，而且整体密封设计，水淋水到了一款可以放各种洗脸巾的置物架。云朵的造型特别可爱，防打孔直接贴在墙上就可以了，这样放在洗漱台旁边，洗脸巾使用起来也很方便，成卷的洗脸巾也是可以使用的，还可以放化妆品当置物架，侧面的位置也可以挂一些小饰品，真是越看越喜欢。找到了一个可以放各种洗脸巾的纸巾盒，云朵的造型很漂亮，安装也非常简单，像这样一贴一卡就非常的牢固，不管是抽纸还是卷纸它都能放，而且出去非常的方便，还可以当做化妆品置物架，侧边还能挂些小东西，这个发货很快，赶紧拍。找到一款可以放各种洗脸巾的纸巾盒了，云朵造型特别可爱，安装简单方便，不仅长形的抽纸可以放，搭配上自带的干纸卷纸也能放，还能收纳化妆品当个置物架，侧面的小挂钩可以挂皮筋首饰，真是越看越收到的。云朵的造型很可爱，洗脸巾和抽纸都很方便，空间很大，可以多放几包备用的，成卷的洗脸巾或卷纸也可以使用，当化妆品置物架也不错，旁边小挂钩可以。但总是无处安放，容易弄脏，终于找到这种专门的免打孔壁挂式收纳盒，一粘一挂很方便，这样每次拿取就方便多了，而且还可以换装卫生纸，或者拿下滚轴换上这种抽拉式的洗脸巾抽纸啥的，旁边的钩子还可以挂些东西呢，真是好看又实用。